跟刚得了一样哈。嗯。这保存挺好。这个冰箱啊，还是得经常倒腾倒腾啊，要不你都不知道那家冰箱里到底还有多少硬头货。焯下水，放点咸盐儿。这槐树花哈是去年这个时候弄的，忘带了。嘿嘿。完了这槐树花又快下来了哈，俺家今年弄的时候可以多弄一点，弄回来以后啊，也不用焯水，也不用湿，用塑料袋一包放冰箱里一冻就行了，什么时候吃都是新鲜的。我这是你看看和刚得来似的，弄凉水泡一泡，拔一拔。哎，排骨就用这个肋排哈，多了块少一点，然后把它腌一下。葱姜、料酒、生抽。这又要吃奶的劲儿。我说我这事吧，他分得他转，累得吭哧瘪肚了，吃奶的劲儿都使不上了。哎呀，哎呦啊！还有出汗了都。调馅还得我来哈，葱姜末、甜盐、味增、五香粉、花生油多来点哈。你我这个面开了，稀罕人。这样的馅儿哈，就是油水的大点，吸油。排骨放这儿吧。你来擀皮吧。我不会。大点哈。对，挺大的。我擀了杆强了，你我。不是擀椭圆形了吗？啊。这是手花的呀。这样就行呗。太小了吧？这个放2块儿哈，给你吃哈。再放点槐树花。你搁这烧什么？你录个啥？你在这吭死是吗？好像姿势不太对，有点累。你就那的。我真的就你烧死我。这是爆米窝窝哈，纯天然绿色垫布啊，搁水一蘸就行。这玩意儿一蘸水就软和了。哎呦，这个硬！地漏远喂，有点拿不住。哎，5个、10个、8个，一层就能装8个。哎呀，这整不了啊！面和多了。嗯，它也不少。不行，用这个整，剩个3个5个的。啊，行。不行，你还有别的招啊？这不是有你这个机灵鬼吗？这层放10个，满满当当，五谷丰登，放里边好生省一省哈。省馅儿了这是？啊。面呢？面没有了，排骨也没有了。那这馅儿怎么弄？面到上回去了还包馅儿饼。打个豆浆哈哈，喝豆，喝了地方它都补。哎呀，干什么这是？妈妈嘞，再来一杯黄豆，黄了地方也都补哈。湿干净了，直接往里一倒行了哈。这个豆浆机就能打4碗豆浆。这随意在这打豆浆，他妈听一呜呜的。那么我吃什么饭，他们就要吃什么饭。盛好了哈，盖上个红布，盖上盖儿，开灯。哎，老年痴呆。拿去烤去呗。开锅30分钟啊。看看这个包是不是哈哈烧哈？哎呦！怎么了？看，这干什么？老好了哈。哎，真好。看下边那层，还更大呢嘛。包血哈。蓬蓬的包血，烫手啊！这个叫我拽的萝卜排骨。哎呦。今儿这个包的老是成功了。是不是哈？不是一般那个成功。排骨直接露出来了，脚给撕开了。那，你来这块吧，把皮扒了。包血了哈。那么到我这就成勺来了，这点儿太白了。不用筷子，今儿这个饭就是不用筷子。对，就这拿去了。好嘞，老香。我再弄点辣椒油呢，要不要？不要。都不要。只有大蒜好。咱俩是真不会吃。只有大蒜多好啊。大蒜是大蒜的味儿，辣椒油是辣椒油的味儿。这玩意儿上一抹，哎呀，有点多了。不是多了。就是香，哎，这个辣。别找拉肚子哈。再来个包。这块有呢。你看。
来清爽。哎，这个辣椒油老辣。啊，这个2块排骨，都是2块吧？有的1块，那么还有1块呢，什么意思？大的1块，小的2块。那盒子有1块我这个大的。我现在自问自答几个问题哈。这个排骨它能熟吗？回答能，100%都要熟哈。我都真吃了，我不能吃生的，是不是？这个说实话不能稀烂了吗？答不能，口感还是非常棒的哈。老有人问我这些问题，你知道？大伙问我的时候，我感觉很正常啊。有很多朋友都没包过，啊，这不对，还有一个问题，吃这排骨不能把牙刮掉了吗？我听到这个话，我就非常无语哈。那么你吃排骨，那不是哎这么咬吗？是不是？鼻也咬，对，你不是你就是哎咬，你这咬骨头了，你还不知道，你还弄牙磕它硬杠啊，对不对？打嘴音，打又不是狗，对不对？你个狗，你扔个东西给它，咔，干逮着去了，也有可能把牙刮掉了。打嘴音是不是？中华有点吃胖了。那你都别吃，放下。没见过世面的样子哈，吃个排骨包还能吃。你这弄得我有点尴尬，我到底是吃还是不吃啊？都什么年代了？心随你动，你想吃就吃，不想吃就不吃，是吗？是不是？去了，不吃了。哎，我要生气呢，要生气我也能顶饭的话，俺家可省老饭了，我天天气他。能行的？啊？拜拜吧，你一生气了，我关着晚上我就被xử理家务了就。你看，表情渐变。